很多85镜头其实都没有毛病，够锐、够稳、够干净，参数也都很好看。但问题恰恰就在这儿，就是因为他们都太没毛病了，所以拍出来的画面也越来越像。各位有没有这种感觉？现在很多镜头专业肯定很专业，清楚肯定也清楚，但你拍完回去一看，就是少了点味道。不是它不好，而是它太正确了，正确到最后连记忆点都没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 BRBD 的频道。今天聊的这支镜头刚好反过来，还是同一个品牌 Lomograph， 所以它依旧不是来追求正确的，它是来追求更有感觉的。尤其是拍人像、夜景、逆光的时候，它不是把背景简单的拍糊，而是会把整个画面的情绪直接带出来，后面那个背景甚至会像被卷起来一样，整个味道一下子就中了。今天这期视频我们聊的就是这颗镜头 Lomograph 的 Peacewell 80.5毫米 f1.9 索尼一看后版本。说实话，这支镜头挺小众的，它不是那种一眼看上去就特别主流正确的镜头。先说结论，这支镜头依旧不适合所有人。你如果要的是自动对焦，要的是提高效率，要的是拍什么都稳，要的是边角干净、成像规整，那它真的不是你的菜。但如果你现在缺的不是一支更锐的85毫米，而是一支能让你的视频和照片一眼就更有风格、更有情绪、更有记忆的镜头，那这支 Peacewell 80.5毫米 f1.9 我觉得真的值得你认真看一眼。因为这支镜头最特别的地方不是 f1.9 这个数字，而是它的画面性格。普通85毫米镜头的虚化逻辑很多时候就是把背景糊掉，把主体拎出来，整个画面很稳也很标准。但这支镜头不是，它会把背景往边缘带，形成那种很经典的悬焦效果，也就是大家常说的悬焦散景。这个效果一旦碰上对的场景，真的很容易上头，尤其是后面有树叶、有灯点、有建筑线条、有空间层次的时候，那个味道会非常明显。你看到的就不是哇，这支镜头的虚化挺大，而是这个画面怎么突然像作品了。这个感觉很重要，因为很多镜头拍出来是清楚，但这支镜头拍出来是有气氛。它不是单纯的帮你把人拍出来，它是帮你把这个人在当下的状态、情绪、环境关系一起拍出来。这两件事听上去像一个东西，其实完全不是一回事儿。而且我觉得这支镜头最有价值的一点是，它不是那种只适合拍几张照片、拍静物、做个开箱就结束的复古镜头。以前很多这种风格的镜头，照片看着很浪漫，但你真的拿去拍视频会很麻烦。为什么？因为它一调效果，焦点就容易乱，整个拍摄节奏直接断掉。尤其是你真正拍人的时候，这种感觉会特别明显。模特状态刚刚对了，风也来了，光也刚好，结果你镜头还在那儿重新找焦，那整段情绪其实就都没了。但这支镜头的这一代，我觉得最实用的升级就是它更像一个能进视频工作流的风格镜头了。说白了，就是你在调那个悬焦强度的时候，它不会像以前那种老玩法一样，一边调一边把你逼着重新折腾。这个点听上去很技术，其实特别影响真实拍摄体验。因为很多镜头你听起来很浪漫，但真正上机很折腾。而这支镜头，它至少是往能拍、能用、能控制这件事上走了一大步。所以它在我这里不只是拍照更有意思，而是拍视频也真的能用。你拿它去拍人像、拍 MV、拍短片、拍氛围、B-roll都是成立的。它不是一支只适合摆在桌面聊参数的镜头，它是真的有机会进你创作流程的镜头。然后80.5这个焦段本身我觉得很妙，它不像35毫米那样特别强调环境关系，也不像135毫米那样压得特别狠，它刚好落在一个很适合情绪人像、半身叙事、近景肖像的位置。这个焦段拍人本身就比较容易出氛围，再叠加上它这种很有性格的焦外和边缘的味道，你就会发现它特别适合拍那些不是只有人，而是人和场景一起说话的画面。比如你拿它拍街头女生，拍窗边逆光，拍夜景回头，拍路边霓虹，拍屋顶风吹头发，拍咖啡店靠窗位置，拍傍晚那种半明半暗的光线，它都特别容易出作品感。这里的重点不是拍得有多清楚，重点是它会让你拍的东西不只是像一个人站在那儿，而是这个人此刻为什么让你想拍它，这才是这支镜头真正厉害的地方。而且我特别喜欢它的一点是，它会让你在拍的时候就开始有风格，而不是拍完之后拼命靠后期去补风格。你举起这支镜头，你想的就不是后期还要不要加柔光，
光、加颗粒、加胶片感、加氛围滤镜，而是你在取景那一刻，那个味道其实就已经开始形成了。尤其是逆光、街灯、夜景这些环境，它会给你一点柔雾感，一点边缘没有那么正确的感觉。但这恰恰就是这些没有那么正确的地方，最后构成了它最迷人的那部分。因为现在很多观众根本不关心你这支镜头的边缘解析度有多高，也不关心你的 MTF 图是不是好看，他们最直观的感受就一件事儿：这个画面我愿不愿意多停下来看一眼。而这支镜头的价值就在这儿，它不一定给你最标准的答案，但它很容易给你一个最有辨识度的答案。这就是我为什么会觉得这支镜头特别适合内容创作者，因为你做 YouTuber 做视频内容，真的不能只是拍得清楚，你还得让人愿意停下来。观众不会因为你边角更锐就多看20秒，但他会因为你的画面看起来不一样而愿意继续看下去。所以从内容创作者的角度来说，这支镜头真正的价值，很多时候不是参数价值，而是辨识度的价值。它不是在给你一张更正确的画面，它是在给你一张更容易被记住的画面。所以如果你问我它适合谁，我会告诉你它特别适合2种人。第一种是你已经有一支正常好用的85毫米了，现在缺的不是更稳，而是更不一样。你缺的是一支能让画面一下子就区别开的镜头。第二种是你本身就是在拍人像、拍氛围短片、拍 MV、拍情绪内容、拍品牌片，你已经有点拍腻了那种又稳又对，但是看完就很容易忘的镜头语言。那这支镜头你真的会很容易上头，因为它会让你重新意识到镜头不只是一个记录工具，它还是一个表达工具。但如果你问我它值不值得你专门为了干活去买，我会说未必，因为它不是一支高效率的干活头，它是一支风格头，是一支情绪头，是一支作品头。它不是你拿来代替你原本那支85毫米的，它是拿来补足你画面里味道这件事儿。这个定位你越想清楚，越知道它值不值得卖。OK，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依旧，如果你有什么不懂、不会或者更有意思的玩法，欢迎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见。